还有呢。小鸡腿，菠萝派，好甜。先吃这个小灌汤包吧。鲜肉的。先吃啥？这个，这个。
糯米糕。今天的好，上回我买的可能是无糖的了，一点甜味没有。还是有甜味的好吃啊！上面有一颗莲子。没吃够的咸蛋黄拌面，昨天晚上吃的就是这个。嘿。鸭血粉丝汤，这个有点烫，还行，不咋烫，我还以为烫呢。哎呦我的妈，表面不烫，里面烫。地瓜了，姐妹们，这个都是3两到8两的鼹鼠啊，姐妹，我这刚出锅，老烫了，哎，有点热啊，慢慢的。糖心儿的蜜锁，姐妹，它冒热气呢，它不敢摸了啊，你敢不敢烫手？烫它一下子，它就不敢了。对，烫光它就紧紧的烫。烫你就不摸，地瓜一定要慢点吃，这玩意儿是真烫心。可不的，你咽下去烫心，慢慢烫心就是烫食道的意思。你看，你看，他也在这吹，吹一吹，啊，吹一吹，先吃吧。妈妈给你的这个不烫，好吃。我在这吹蛋清油。哎，得烫手，刚才烫手冷了，哎呦吼，别拿了哈，冷了再拿啊，冷了再拿。凉了妈妈再给你吃。还要啊？哎呦，不能吃冷，妈妈太凉，太热，等凉了。呀，你这也你就不去等我告诉你去吧。妈，这晚上直播时候吃吧，省得做晚上饭了。晚上我也就不做饭了，就吃烤地瓜得了。是甜。这个你晒晒更好，地瓜这类东西吧，越晒它糖化，它甜度越高。
好吃啊。放在家里，放在外面稍微晒一晒。你收到以后，你家要有阳台，没有阳台有院子，你就往地上一倒，哐哐晒，越晒越好吃。我这个都没有晒，收到我就直接烤了。放长了好吃。你把烫牙花了。你快急了，不吃。这个生气了都。生气了。去年一眼也不能吃啊。吃辣椒，别。把那块烫的生气了。我给这。好吃。好吃。记得眼等去了。西甜的。小花他们家煨花，黑芝麻的醇香味很浓郁，就像是加了那种南方黑芝麻糊的那种黑芝麻糊一样，很香。浓香型。当然也还好，它并不是说整个煨花里面包的整个是黑芝麻。这个还是蛮推荐姐妹们试一下的。中甜，花不多，可疏松了，你能听到这个声音吧？你看，可疏松了，它都是松掉了，它已经不是脆的了。这个一盒18个，蛮推荐姐妹们试一下的，我挺喜欢。丽的一只蓝呀，姐妹们。看吧，哎妈，哎呀，这个巧克力，我的妈呀！巧克力，花生，他妈加热的很了。我的亲娘，这个感觉有点像吃沥青。哎呀，哇！红丝绒的大盒子呀，姐妹们，看这个大麻薯，腊肉松，
哇，咸甜中和的刚刚好，一点都不腻味。这里头还有奶冻，大奶冻。哎呦我的个老天爷！哎呀！太满足了，姐妹们。热干面，这是3袋，没煮4袋，我怕4袋吃不完。依旧是何伟芳。这家热干面我已经卖了很久很久了，真的超好吃，跟武汉本地的味道没有什么区别哦。水煮的碱水面，煮完了捞出来，过不过冷水都行，然后拌上自带的调料，我就单独往里放了一点点香菜。来一口吧。筋筋斗斗的。好吃，哎妈，嘎嘎香，嘎嘎嘎嘎香。来了，姐妹们，土豆粉一袋330克，我这碗里是2袋量，30块钱发7袋。家里没有绿叶蔬菜了，我点缀了2个葱花。看这个土豆粉晶莹剔透的。
点硬。那个辣度也就中辣，并不是很辣，微辣吧，微辣偏中辣。来了，我妈图省事儿，装到这种打包盒里了。这个时候大白菜没有冬天的好吃。烫点烫点，玉子这还是做的酸辣口的呢。哎呀，今天是我妈炒的。
是最早咱们17年卖的米线那款味道。这是一袋的量。粗米线。妈，有点烫。微辣的，你爱吃辣度高的得自己放点辣椒油。好怀念这个味道。有点烫点。妈，太烫了。没有了，吃点辣的吧，姐妹们。这个小花椒锅巴，我这吃2回了，10块钱一袋，一袋400克，量8两还挺多的。花椒锅巴呀，姐妹们，是这么样的。这个是脆，但它属于偏硬脆的那种，不是特别酥的，所以它也不容易碎，基本上都是完整的。辣味轻，它主要是啥？全是麻椒粉。麻椒磨成粉做的调料，越吃越带劲，吃完了整个嘴里敲麻敲麻的。好吃的，一开始姐妹跟我推荐，我都没当回事儿，结果一吃就停不下来了，真讨厌。这种锅巴都是油炸的，但是因为它加麻椒粉加的比较多，完全就把油味给盖住了，吃多了也不会觉得香的慌，香的慌。能听到这个声音哈，嘎嘣嘎嘣的。花椒味贼浓郁，麻椒。好吃。之前咱们卖的锅巴味道都比较的
温和一些。突然间吃这么刺激性的锅巴，还让我有点欲罢不能呢，姐妹们。当时我就坠入了爱河。卖吐司1斤15个左右，12点之前拍的话，今晚12点之前拍20块钱2斤。我做的这个沙拉是改良版的，巨好吃。黄瓜水煮蛋、三明治火腿、淡奶油，还有牛奶。沙拉酱，原来光用沙拉酱太腻味了，这样能稀一点，但是清爽。沙拉酱、蛋黄酱啥的都行。太好吃了。虾滑，你看，火锅虾滑，哎呦我的亲天爷，太爽了！哇，烫嘴。眼镜片都整雾气了。纯纯的料。烫嘴。
妈太好吃了，妈太棒了！啊，喝口凉水喝。妈一脑门还香了，姐妹们。这大虾花，这大虾花老实诚了。汗流浃背呀。不好意思，这点汤扔了浪费。妈，太热了。今天这个面呀，就是做的不太有食欲，做失败了。肉，下回不用白菜，海带和豆腐了。肉块儿，是不是没加酱油的原因，看起来这么清淡？有点热。这是个线头，我还以为我腋毛长这么长了呢，吓我这一跳。
无糖的可乐，一股牙膏味儿。哎呦我的天，太难喝了！这个无糖可乐买太多了，买了一瓶儿。你们一定要尝尝庄后家的奶，一个草莓牛奶，一个青提栀子奶，真的超好喝。这个有9.9块的选项，我这个是大馅的。它就是那种浓浓的奶味儿，里头混着什么就是奶味儿里面混着浓浓的草莓味儿，但是不会说这个草莓味儿、劣质香精味儿很浓。你们也知道我很少卖饮料，特别是调制乳品，因为我一般都是卖纯牛奶多。我觉得就要不就不卖点纯牛奶，自己喝也健康嘛。但是这家味道是真的好。好喝，这个是真好喝，清清甜甜的。我感觉把这个冻成冰块，当冰棍吃也行。